这台外观简洁的白色箱型车就是全球第一台移动式宝特瓶回收处理机。 FNG 世代设计以友善回收及循环设计为理念，打造好归宿专车，并与台北霞海城隍庙跨界合作，将回收塑料制作成好归宿当归造型卡，结合宗教信仰推广永续循环概念，并提拨部分造型卡贩售所得捐赠偏乡关怀弱势。我们这个车的应该是我们从第一开始的 1.0 的回收计划的时候，我就在思考一个方式。那因为我们一开始 1.0 的计划是从万华那边跟回收阿嬷要去回收，那透过人工的方式。但是我在思考，那如果只是这样来讲的话，我怎么样去可以回收更多的地方，可以帮助到更多的一些回收阿嬷。那所以我们会思考很多，可以是透过机台，透过什么方式？后面思考，应该是可以透过车的移动，用这样车的移动方式，那我就可以到每一个角落、每一个地方、每一个社区，帮助到每一个阿嬷。那所以我们才会去做这样一个发想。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从车为什么会去做缴税的动作，就是因为它可以节省了很多的一个回收的流程。那节省很多的流程，它就是可以节省更多的一些碳排。然后还有可以比较更有利的一些回收再利用价值，所以我们才会去用这样一个方式，那就是变成我们也透过这样一个方式的话去做一个环境的教育，希望更多的一些小孩，那一些家庭透过这样一个互动的话，可以带来更多的一些体验教育，包括我们回收原来可以做得更好，所以这是我们的一个出发点。如果我们用的瓶子啦，或者是那个盒子啦，必须要用，我们少量，然后如果可以 review 的话，可以 reuse 的话，就是那个 RE 就是从再利用，然后把它的那个力量跟光芒凸显出来的话，这个才有意义。所以当我看到它这个活动的时候，当然是被它最吸引的是，它做了一个小小的庙。然后那个庙有点像我们在说那个积木的方法，然后你积很多就好像买一条街，你积很多就好像整个传统建筑就是一个玩物这样子，小朋友也会喜欢。那这是被吸引的，就是他制作的东西的吸引力。还有他的袋子都是布啊，但是这个布呢可以变成我们携带的东西啊，比如说大袋子就可以变成小袋子，可以拿那个我们讲的饮料的袋子啊。我又觉得种种的他们都在改进，我们要学习的就是学老人家，要学年轻人的想法。因为整个好归宿的计划呢，我们就开发设计的，我们设计团队一起构思的这个好归宿当归的这个造型卡哦。它其实它的概念很直觉哦，大家看它上面的这个龟壳，其实就是我们霞海城隍庙的这个庙宇的这个外观。好，其实我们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诉求，就是好归宿。我觉得这冥冥之中有注定，我们计划叫好归宿，然后很多人来这边其实也是寻求心目中的好归宿哦，不管是感情上面，还有心灵上面的好归宿。好，所以好好在一起，好，就是把两个好归宿的这个概念计划把它结合。好，那首先呢，在我们要投入这个我们的宝特瓶之前，要先做一件事情，就是呢，其实我们的瓶盖、瓶环还有我们的胶膜呢，它其实是两种不一样的材质，那再加上我们的宝特瓶本身，等于它是一个宝特瓶，就会有三种不一样的材质。只要简单五个步骤，就可以将宝特瓶进行粉碎处理，省下回收体积与传统回收的许多步骤。车体还结合储值卡，提供参与民众及时回馈。回收后的宝特瓶塑料颗粒还可以制作成背带、零钱包、帽子等商品，减少环境污染，让资源循环再利用。先把宝特瓶分类，然后呢整理好之后，首先我们先点选我们的萤幕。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上面呢有三个不一样的数值，第一个就是你的数量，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会有加值这件事情。那我们目前的计算方式呢是四个宝特瓶我们就等于是一块钱，那我们这一块钱呢可以让民众利用他的悠游卡或是一卡通储值卡，那呢就把这个费用直接回馈到他们的卡片里面。那另外呢，我们之后还会开发这个点数系统，那我们点数系统部分的话呢，你就可以在我们的官网上面去做一些消费的折抵。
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就是直接把我们的无色塑胶先投入我们的回收口。好，那我们的萤幕上面呢，就会很明显的告诉你，我们现在已经投入一个喽。只要投入，它就可以马上做缴税的动作。好，那我们缴税之后呢，我们就是可以进入到结算这个部分。那这边的话呢，我们会有三种方式，第一个就是我们的一卡通，那再来呢就是悠游卡，以及我刚才提到的点数这个回馈系统的部分。那最后如果你觉得就是想要响应这个活动，支持活动，那你也可以选择不需要储值。好，那我们这边后面把它打开，它这边呢会有一个是我们的收集口，也让大家看一下，我们刚才的所有宝特瓶呢，就是直接可以马上粉碎成碎片。那这样子的话呢，其实我们在前端直接做处理的话，我们在后端做一些可能回收啊、去化、再运用，其实都会减少非常多的一些流程，还有碳排、人力啊、电力，或者是运输的一些过程。碎片之后，它并不是直接就可以进入到这个再运用的过程，它必须要先经过像这样子造粒，然后呢我们去做抽砂，那抽砂结束之后，我们就可以去做成纺织品。那就像我们车后这一些呢，只要是我们纺织品的部分，就是全部都是由我们100%回收宝特瓶再制而成的。所以说呢，其实它是一个完整的一套流程。所以说我们可以让一般民众就是在我们前端呢体验完这个回收宝特瓶之后，那就可以马上在我们车尾感受到，哎，原来我们的资源只要经过妥善的分类再处理，它其实是可以变成像我们这样子非常漂亮的创意的商品。我们也是在思考说怎么样可以到让更多人来参与，所以我们会这次的话就请优卡一卡通那边帮忙，我们在开发系统，不因为我们一般的民众都会手上会一卡通或优卡，那他就可以投宝特瓶的时候可以透过一卡通优卡来直接做一个回馈的结算。那么包括点数的话，我们就会可以用点数的累积可以去购买我们的商品，然后我们也透过了一个就是透过一些活动可以去出一些折价券啊、优惠券的话，就是会让现在其实很多的公司他们一些家庭日啊或者一些活动啊，那我们就会开着这台车路跑啊。其实我们现在的话有接到路跑，还有一些家庭日，那我们就可以在现场可以去他们回馈一些折价券或优惠券的部分，所以我们就这台车就可以透过四种方式可以让大家来更有趣的参与到这件事情。好，龟速专车环岛行程首站在台北霞海城隍庙及大稻埕码头与民众互动，欢迎民众在8月17号前携带宝特瓶到现场进行回收体验，还有机会获得宝特瓶回收再制的循环设计商品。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